姐妹儿啊，中午就简单的吃一个猪肝面条，里面还放了一个茶叶蛋。嗓子现在是发炎了，然后说话的话，嗓音有点变哈，吃清淡点。自己做的，怪不得我儿子不吃哈，太咸了。是我煮的。一个人都没有，全部都关着门在家养病。